龚先生你好，有看过有一篇文章在讲燕窝其实不可以多吃，因为它有什么天然的抗生素之类。那么我的问题是，就是它其实它真正的好处在哪里？就是蛋白还是还有其他？那么他们所讲的这个抗生素，就是说你其实也不能多吃，所以结果你是花钱吃了对身体不好，请你点评一下。其实多吃是很 relative 啦哈，我的多可能没有你的多了。OK， 燕窝坦白讲，我们在这边我们的西医也是不大鼓励病人吃燕窝了哈，因为燕窝你们懂是哪里来的吗？saliva 口水，就好像说，万一那只燕我们每次这样，每次会想的比较远比较离谱，有的讲的比较夸张一点。如果那只燕刚好有生病有病毒的话，在它口水里面，那你吃的话。那块燕窝不懂有没有它的那个燕的病我们不知道，这是一个问题啦。第二，怕你处理的不够清洁、不够卫生，它的羽毛这些怎么都在里面，怕死的第三个呢，确实真的是口水，肯定是 collagen 西医方面是觉得它是 collagen 蛋白这些东西，中医呢是觉得它是滋阴主要是滋阴，所以我们每次用燕窝跟那个白木耳来，有钱人吃燕窝，没有钱人吃白木耳。都只要是滋阴，滋阴方面呢，是什么样的人、什么病或者什么样的人适合吃滋阴的药呢？就是懂滋阴的意思吗？阴阳，阴是属于水啦。想想你是一个你本人是一片沙漠，沙漠是很干，没有水很 dry， 就是阴虚咯。所以你可以浇花、浇水。所以你浇的水呢，所以很多人说，我喝水喝的还是很干，因为水的阴不够嘛，所以你要吃什么？滋阴的药就是玉竹啦、燕窝啦、百合啦、白木耳啦，这些滋阴的。胚也是，梨也是滋阴的。多吃也是不好，因为这些都经过那个燕窝是经过 process 的。有些人这个这方面我不是很好，我是读来的听说了燕窝是很多漂白啦，因为本来是不美的嘛，你要漂白之后变成白白一块美美的，所以可能。很多 process 可能也未必太好啦，所以我们也很少，坦白讲，我很少叫病人吃燕窝的。他们要吃的话，一个星期我觉得1次、2次、3次，我觉得是没有害。如果真的是化疗病人要吃的话，我会叫他们说，如果真的买罐装的要买那些比较有保障的那些，人要有那个你懂吗？现在不是说食品安全什么什么了，有那个什么 HACCP 那个标签，要买那个标签是证明说那个。工厂的那个处理的地方是安全的，是清洁的啦，只能这样讲的啦，所以你要一个星期1次、2次、3次，我觉得是 OK 啦。如果你是没有阴虚的，就是你阴很好的，你多吃燕窝也不好的OK 好，下一题。请问你刚才提到这个化疗要是能够中医和西医来配合，比方说西医知道你吃什么中药，中医知道你西医怎么化疗，这个是否可以配合呢 ？OK 因为这是新加坡了在中国，我在中国实习的时候很不一样，为什么呢？化疗、中药都是同一个人开的，他们那边中国不一样，中国那个医生，西医也好，中医也好，他们懂中药又懂西药，所以我真的看到他们在那边那个病人当然我是夸张的讲啦，他左手是注射西药，右手是注射中药，但不是同时，就是在那医院那边真的是2种药一起下的我是同一个医生开的，所以我们讲说中西结合，我老师每次这样讲，有很多话，这到底是中西结合，还是中西联合，还是中西合并，还是中西联用？在新加坡是我用我的，你用你的，2个一起用在一起这算不算结合？其实是一个问题啦，所以假如西医不知道你中药在用什么，就算你给他看他用中药，西医也不懂你用中药是什么东西。那么中医呢，有时候你可以看你的化疗，他也大概知道是这样吧。真正的东西有时候他们也未必知道了。所以在这方面呢，所以当然如果2方面就是中跟西，如果真的知道各药的优跟缺点的话，配合起来当然是一个很理想的啦。只不过现在还我看很远了，我不知道，这是我个人我觉得很远。好，那我们有最后一题。Green color banner。
3位女士吗？在这里。我想请问，灵芝破壁孢子粉是不是可以医治癌症？还有虫草，他们处理过那些成粉状的虫草，也是可以医治癌症吗？谢谢。其实如果你从广告方面来看哦，什么都可以治疗癌症的，虫草啦、灵芝啦，什么福快丹啊，最近的日本的那个福快丹就是可以。坦白讲，实验方面呢，确实实验方面从那个 petri dish， 从那个我拿个提炼出来，放在那个 dish 上碗碟，在实验室做那些东西，发现确实可以杀那个细胞，这是一回事了哈。可是你吃下去的时候啊，可是我们的肝啊、肾啊怎么处理这些，还可不可以杀？我们是一个问题啦。OK， 如果你问我的话，我是觉得，首先要没有害先啊，要没有害，因为我在这边确实看过很多人吃那个灵芝破壁啊，可以未必是灵芝破壁，只要是灵芝也好，虫草也好，只要你的吃了之后，你的肝跟肾没有出现问题啊，肝功能很好的话。那 of course 是可以吃，我觉得是没有问题的，是没有害。OK， 我相信他们多多少少是可以治疗一些癌症。我这样是相信是可以，只不过是说到什么程度呢？如果你不要化疗，单单靠那个呢，我觉得也可能比较难了，你觉得呢？化疗到现在能这么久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中药，看我要怎么讲呢？中药到2000多年到现在还有这个地位，为什么呢？就是因为它有它好的东西，有它好的地方。化疗有它的不足嘛，所以我觉得用中药来填补那个化疗的不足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手法啦，手法。所以你的问题呢，我觉得我相信他们多多少少有一点是有帮助的啦，有帮助。如果是真的要靠那个来治疗呢，我觉得是。不可能了，因为我还没有说看过有些人说，可能我的见识不够了哈，说什么吃了这个完全好到完这些我真的是还没有看过。是说化疗好了可以用这些灵芝啊？当然可以，当然对很多人就是化疗之后他们怕复发嘛，他们就用这些虫草这些，当然是 no problem 是可以的，是没有问题，因为那个时候你化疗用完了就不怕跟化疗打架了。这个当然是可以，只要你定期还是有去检查，说你吃了血没问题，这些也是 OK 的，是 no problem 啊。对。